拥有好嗓音的灵魂歌姬佳佳唱红不少歌曲，近期更是瘦身有成，让大家刮目相看。但她交往5年的前男友 Kevin 突然发长文，爆料他逼男友录音存证自愿被放生，指控唱片公司放任他发出假新闻稿，消费天主排斥同志，嚣张跋扈，还透露快论及婚嫁却被戴绿帽，引爆圈话题。Kevin 于13日凌晨在脸书贴出与佳佳过去亲密合照，有一起嘟嘴、同搭飞机、一起用餐的画面等等，搭配千字长文，一开头就注记我已经对你死心，谁会抢着说实话，并说灵魂歌姬可以改打脸歌姬。内文一开始就指控佳佳逼男友录音存证自愿被放生，也不许反悔，并说明去年10月才协议分手，却发新闻通稿篡改分手日期为2年前，并暗喻这些作为都只是为了配合新专辑的宣传文宣，质疑唱片公司不阻止假新闻发布。文中提到，唱片公司录音收歌过程欲盖弥彰，消费天主排斥同志，佳佳新单曲拥抱唱得真好，但最后却是恶有恶报，点阅只有5万多次数，有良心的人都看不下去，并痛斥这就是没经过当事人默许，等于是传达不实，活该倒霉。文中提到单曲的动画与事实不符，超级大讨拍和模糊佳佳被分手的公司考量，可以凸显相信音乐对人不礼貌友善的做人基本道理。其中一段更以讽刺的方式祝福对方绝不能再当女负心汉伤人不浅，更不能把交往5年都快论及婚嫁的男友戴绿帽，不要复胖到减肥前更魁梧。文末指控佳佳是最不懂反省的艺人，不懂对助理感激，开除的助理经济，佳佳从来只有怪罪，完全不会反省是不是让人痛，这就是天后半年前人气掉回3、4线的最残酷结果。还预言佳佳你最爱的歌唱事业会跟着你跋扈嚣张，自以为是个个性毁掉。